What's up, guys? It's Linus, the Taiwanese who teach you Chinese online. Drink, drink, drink. You drink when you are happy, you drink when you are sad. You drink when you eat, you drink when you drink. Is there ever a time that you are not drinking? Now let's cut the shit and fuck up Chinese tonight. 你在养金鱼哦，你在养金鱼哦，你在养金鱼哦。5、4。你在养金鱼哦？我真的不行了，这么多才不喝？我真的。干了啦，干杯，干了啦，干杯，干了啦，干杯。怎么了？怎么了？跟我女朋友分手了。没事，喝啦喝啦喝啦。还哭？干了啦干了啦干了啦！我没有喝醉，你听我说，我没有喝醉，你听我说，我没有喝醉，你听我说。你都喝醉了，别再喝了。没有，我没喝醉。你听我说，我没喝醉。你说，你说，你说什么？你说，我没喝醉啦。没喝醉啊，我没喝醉啊。你看，我还能走直线。你看，我还能走直线。你看，我还能走直线。你看，你看，我还可以走直线。好，你好好走，你好好走。走啊，续摊。走啊，续摊。走啊，续摊。可以再给我们2箱啤酒吗？哦，我没有打烊了，不好意思哦。啊，还要喝吗？喝啊喝啊。走啊走啊，续摊啊续摊啊！走。喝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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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喝吧。10。Why are you still sober？ 可乐，你还在多久啊？You drink when you drink. You drink. 我在公司什么 ？Cut the fuck！ 你看，你看，不要碰我，不要碰我啊！你就不要扶我。好，你不要。我真的不行。不好意思，可以在我们对不起，太起。喝吧，喝吧，喝吧，喝吧。你太笑了。